前朝政府一直挂在口边的550亿东铁计划，竟然是报小数。财政部长林冠英今天发文告指出，工程总造价是810亿令吉，比前朝的数目多了47%。810亿还不包括无法估计的营运赤字。这项由中国交通建设股份有限公司承包的项目，从2016年签约开始多次调整，包括延长路线和提升轨道，造价一直膨胀。从巴生港口到彭加兰古堡的688公里路线，单单是建设基本成本就要667亿8000万令吉。在考虑到纳入征用土地、融资利息和其他营运成本后，这项巨型基建计划的总成本会高达809亿2000万令吉。目前政府通过全资拥有的子公司马来西亚铁路私人有限公司 MRL 向中交支付了196亿8000万令吉，当中的100亿2000万令吉是相同数额的预付款债券，所以 MRL 可能会赎回这笔款项，意味着在最坏情况下政府还可以回收100亿2000万令吉。这项计划其中一个阻力就是雪兰莪政府反对从俄麦到巴生港的延长线，因为州政府正在向联合国教科文组织申请将全球最长的极冷节石英岩山脊列为世界遗产。综合各项因素，政府重申只有在成本大幅降低的情况下才能进行这项计划，并说服雪州政府支持。